箱已经成为每个家庭不可或缺的固定资产。冰箱本意是用来冷冻、冷藏保鲜食物的，结果越来越多的人把冰箱当成储物柜，只要是食物就往里面塞，还在把冰箱当储物柜。这4种食物放在冰箱会中毒致癌。鱼肉，一般喜欢吃肉的家庭，肉都喜欢放冰箱到第2天回锅，那样味道会更好。特别是鱼放入冰箱后，冰冻的环境会迅速地破坏鱼本身的营养元素，从而加速里面的水分结冰，导致细菌横生。第2天再回锅的时候，会发现口感变差很多，变得很涩。如果是人工养殖的鱼，2次高温下还容易转化成有毒物质，人体服用后会感觉恶心等。干货，熟悉的都有山货类的如香菇、茶叶等，这些平时保存其实只要阴凉干燥的环境就没问题了。如果放入冰箱，可就会使得本身的物质结构发生变化，同时由于细菌的不断入侵，会在上面长成霉菌。这种霉菌一旦形成一段时间后，即使清洗也无法全部洗干净，人体服用后会变成致癌物质。干货放在冰箱一旦受潮会发出异味，这些味道串到冰箱里别的新鲜食物，会让食物反而变得不新鲜了，甚至会一起变霉。热带水果，例如香蕉、芒果，这些都是些季节性的水果，冰箱的温度会把果肉本身的营养破坏掉，所以只要相对的凉爽环境就好。叶子类的蔬菜，难道大家没有发觉，每次从冰箱拿出来的叶子菜都有点变色，看起来也没有刚放进去时那么新鲜吗？致癌物质是来源于自然和人为环境在一定条件下能诱发人类和动物癌症的物质，按其来源分为3大类。天然致癌物质，在原料加工过程中生成的致癌物质及人工合成的致癌物质。按其作用机理，分为引发剂或称始发剂和促发剂，两者兼施者称为完全致癌物，仅有引发作用者称为不完全致癌物。有些既非引发剂也非促发剂，且本身并不致癌，但能增强引发剂和促发剂的作用，称为助致癌物。